我的奶口打米了。总共有两个营区，那一样的是往里面走，石壁露营区在左边，阿明路在右边。还有卫生纸，然后沐浴乳跟洗发精都有。那另外还提供洗碗巾，还有这个。我的奶口打米了。是一个共用的冰箱，蛮大的。哇哦。这样子，过来点松果。哦，哥哥那个维生素 D 哦，太大了。太记得。当然有肉可以吃啊。对啊，因为我随时都在上班啊。好厉害啊。然后他们还会去决赛。宝贝球，都会软掉。馒头，然后它那个。不会烫吧？没他们。还有皮卡丘。走，去摄影了。也才好吃啊！是蚂蚁是吗？第一次搭好这个借来的，对啊，哦，全部拉出去，这下面都是土，这个对角。我说要穿，就要穿到三根的这个花麻环。你们是第一次露营啊？哦，我跟我先生是第一次的。哦，我不是第一次。那你第几次？第二次。半夜都会下雨啊？没有。来。
拿着枪的人是鬼，占位置啦。没拿的是。你有抹油吗？倒很多，他等一下给我轰。蛤蜊他醒了，蛤蜊昨天睡冷冻库，已经结束生命了。这是摄影还是拍照？摄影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刚刚讲话，现在讲话也都是。对，像现在回去就要消音了。真的。那个位置低到桌子上，可以这么高老的，好厉害！那个整个都像这里，这个。那我开喽，结冰了。来来来，你们，好好吃哦。那个是挂钩，那个擦一擦就好。哇靠，这个明太子，那才是哦，炒鸡腿菜。在那边揪干，我给老板有点困了，因为我看电影。坐好。太子我不敢吃，那个叫老金。你小黑，小黑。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在右边，那我们去石壁看一下。这边也是一个萤火，感觉这边蛮特别的，因为它这边整个旁边都是岩壁，往上的话这边还有一个萤火，哇还不错，就刚好在石头缝之间，感觉这边还蛮不错的，就是这景看出去啊，就是一个山谷的景色，没办法、哦、对面的话有一个小瀑布，我以为看起来蛮新的，两个连蓬头，这边的话就是小便楼，比较不好的就是下面就是马路，晚上有车的话会有点吵。这边是一个营位，算是蛮大的一个私人空间。那旁边就是马路的，一路去。这边的话配置跟楼上是一样的。我看一下这个空间，其实蛮大的，然后后面的池壁也还蛮特别的。